S， 我最爱大小 S。然后后来我就在感受那个开心的时候，我就觉得那个模特儿那一区感觉就好像瞬间有一点冷掉。对。然后反正后来我就说，干嘛你们是有在不开心是不是？然后那个模特儿就说，小明，刚刚小 S 还没来的时候，你就说全台湾你最爱的是我们2个。哪有？但是他前面那句话说的是真的，因为我真的是觉得台湾女孩子里边，你刚栽赃人家，那2个模特也没有这样讲。有。可是他喝醉就到处跟人家放电，因为他就是一个真的电力十足的男子。所以这是你的习惯吗？就是每次喝醉就跟人家说你是我全世界最爱的女生。我真的不记得我说过那些话，但是这个话我承认。所以这句是真的。对，这句是真的，因为我一直都说。这当然是客套话，这句话有什么好聊的？没有，是本节目的宗旨吧？宽姐也在旁边啊，那都是宽姐的朋友，宽姐也知道，宽姐跟我一样，那也是。全台湾最欣赏的就是大小 S。邱黎宽是有很多女模特儿的那个好朋友可以。所以是邱黎宽帮你就是介绍这些漂亮女生。没有啦，我每次宽姐出来的时候都会有一帮朋友，然后他们也出来过2、3次，所以其实还蛮。所以纯粹就是热闹嘛，也没有要怎么样。我都不知道。我都不确定人家的名字全名叫什么，后来我看报纸才知道人家叫什么名字。那你这样他们不是很伤心？不会啊，我认识你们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讨厌！他们就会一直晚上做文章，你就会放过他们，你真的很好搞定。所以交给你。不要交给我啊！就是他们工作辛苦来台北玩是他们的自由，爱怎么高兴都好啊，这个没有。我是每次来。我每次来是一定会跟宽姐一起吃饭的。啊哈，黄晓明的专辑有带来哦。会4给我们吗？谢谢你。不是专辑，是《风声》的主题曲。对，同名主题曲。是。谢谢。谢谢。所以这个是一般人想买，没有得买的，这只是我们做来送给朋友的。OK。所以一般路人是拿不到的吗？当然也没有买。好，谢谢。你姐姐也没有。好，谢谢可是你跟我姐姐拍戏，因为他们有拍一出偶像剧，对，你没有被她电到吗？你姐姐真的是很棒，她很有魅力，我觉得她是我到现在为止见过的，在镜头前面气场和磁场最强的一个女孩子，而且她的美丽和自信真的是你们俩差不多。你这样讲，李冰冰会开心吗？冰冰在这部戏非常的优秀，那之前我就觉得还好。你们的事情你们自己解决啊。所以有了，真的，他在这个戏里面非常好。我相信他从这个戏之后一定会更好。所以你是讲真的说跟冰冰合作反而没有电到你吗？你们2个人很熟吗？不熟，是在闹脾气了吧？你们认识多久？我们俩之前没有合作。我们2个认识起码有10年了吧？差不多吧。你下次如果就是知道张涵予跟黄晓明都来，你会单独约张涵予喝酒吗？可以吗？你酒量不太好。你不喝酒的，你长那么海派，怎么会不喝酒？喝的很少，我喝酒有点过敏。不要讲过敏这种东西好吗？你要说你喝酒失态，我还可以接受，怎么会是过敏？真的很失态。是会拿可是如果去玩，喝一点点就喝一点点没问题。没问题啊。你所谓的失态是话会多，还是会跟人家搂搂抱抱的？变得很那个开放。就完全失态。开放。你知道他多开放？不是开放，是失态。OK。就是可能会不讨人喜欢的那种。抱着别人啊。但是呢，很讨人喜欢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那就好了，那就是开放啊。那就是好的。不讨人喜欢才是失态。完了，他们就说你以后多喝点酒得了，那意思。所以如果这4个人你要约一个喝酒，你会最想跟谁约？小明跟他喝酒非常开心。OK。我会约张涵予。你这答案很荣幸，我就算不会喝，我也得去。我也得多喝一点。是荣幸。那如果因为有些导演邀你拍电影，你都不肯演，那如果张涵予演的话呢？可是因为我老公有说要演可以，但是不准我演床戏。就是我现在心里有觉得没有啊，风声也没有床戏啊。因为我最近就跟那个记者讲说，我明年可以开始演电影，可是有2个禁忌，就是第一个是不能演床戏，第2个是3点不漏。然后那记者说，是第3点不漏还是3点都不漏？3点都不漏。哦，这样会不会太严谨？
推着，那记者说是什么啊？我说3点不漏，他说哎，这大 S 也没漏啊，这又很难少吗？有人漏，你不要闹了。那不演床戏，可是演爱情戏可以，对不对？我老公看了会吃醋。亲吻，亲吻，如果是哥们的话，哥们的戏我可以演。哥们亲吻，没有，就是说在戏中我们演哥们，但私下可以亲。你老公就不生气，什么是鬼别傻。摄棚大爆袭，小虎队劲爆绯闻。所以吴奇隆一开始先跟我算一下先后顺序好不好？你只要回答我一个先还是徐若瑄先？哎呦，这怕好，先了。好，我们这边呢，有4个问题要请教4位同学哈，不过有解救之道，所以不用担心。那个我们的助理主持人是陈汉典，就在旁边一直没有出声音的人。那他手上有4个牌子，你可以指定左边回答啊，右边回答，全部都回答，还可以指定哪一个人回答。所以他还可以指定棚里的任何一个人回答吗？包括你在内？他回答不会有效果对，我吗？们不要听你大。家也不关心这边啦，应该就是他们他们4个人，对，他可以任意指。 4个人。 2个放在你手上，左手1张，右手1张，左手1张，右手1张。好，李明明，你要选我们4个题目中间的哪一个？是 S 的左手或右手，或者我的左手或右手？那就问你吧，好，我的左手还是右手？左手。我的左手哈。哦，好简单的题目哦。这个你不用用牌子了。你觉得自己是一个口风紧的人吗？是。所以演艺圈这么多内幕消息流露到你这边，你可以防住不泄露出去给别人啊？因为我不知道。所以你不可能。你心中有没有一个演艺圈的大八卦，是你知道觉得很震撼，但你真的没讲出来的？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不知道，当明星的乐趣不就是知道很多别人的八卦吗？因为我不知道，所以化妆师们在讲的时候，你也不会顺便听一下。他们都不讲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跟所有朋友比较熟，所以只要那个李冰冰说没有的，我们就派给所有朋友。他一定知道很多八卦。所有朋友，我其实没有讲一个你知道的八卦给我们听，我其实真没有知道什么。进入你风声中的那个角色。那家伙超八卦的。不然你就透露小虎队的八卦。哦，对了，我们最近《康熙来了》有一个话题是讲那个红孩儿的队长跟忧欢派对的成员欢欢2个人当年恋爱的故事。这是队长是哪一位？张先生吗？啊。然后张克凡在讲他的故事的时候，就把吴奇隆跟悠悠的那个绯闻也顺便讲出来。所以这事情当初你知道吗？在小虎队的时候。柯凡的我不知道，那个吴奇隆的我知道。所以吴奇隆一开始先跟悠悠嘛。我算一下先后顺序好不好？你只要回答我一个悠悠先还是徐若瑄先？5, 4, 3, 2. 哎呦，这怕好，悠悠先了，悠悠先进公司的嘛。哦，他在电影当中很不容易逼供，在这里还蛮容易。我们还没有拿出什么麻疹来。贺鹏，还剩下3个，你要选我的右手，还是你要选西地的那边的题目？我选你的右手。我的右手。啊，我这边怎么那么温馨啊？最近让你抓狂的一件事情。这么温馨的题目有需要做这个单子吗？那就表示你那边2个稍微难一点啊。最近没什么抓狂哎，宣传太多有点累。是吗？其他没有什么好抓狂的。所以你不是一个脾气大的人。我脾气其实不太好。所以3个月学昆曲，结果没有机会在电影里面演，这不抓狂吗？刚开始被通知的时候没有，后来发现变成金马遗珠的时候就有一点。所以你在气金马奖的事，是不是？有一点点可惜啊。所以你为了这件事情在家里骂了多少脏话？骂过一些。你的类型是哪一个部分的？什么东西？你是哪一类型的脏话？你现在骂脏话是骂北京的脏话还是台湾的脏话？真的很气的时候就骂台湾的脏话，最直接的反应。最发自内心的就骂台湾的脏话。1个字的还是3个字的？黄晓明会骂台湾这3个字吗？小明应该不会，小明还蛮文质彬彬的。没有人教你台湾的口头禅吗？你想不想学？可以学。他到你耳朵旁边去，轻声细语的呢喃给你